设计 HTML， 也就是呢使用 HTML 来设计网页，基本上来讲，同学只要注意一点，就是任何只要是纯文字的编辑器任何的纯文字编辑器都可以拿来呢写 HTML 语法。像 Word 它并不是纯文字编辑器，但是它可以存成纯文字那也可以。那一般的网页设计也可以拿来做。那最一般最简单就是电脑里面的记事本，因为记事本是纯文字的一个这个文字编辑器，所以呢它也是可以非常适合来设计到网页 HTML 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就要带同学呢用记事本来做什么呢HTML 的一个设计。当然这是刚开始，等到后面的话我们会用别的方法因为用这个并不是最有效率，因为它必须要一个字一个字自己打。好，首先进来之后呢，我们来带同学呢就打上这几个字，我们马上就可以做一个网页。好，这个呢打上，这是我的第一个网页 OK， 这样就好。好，我们打上去这是我们第一个网页。好，接着下来请注意看呢，我们就把它呢直接呢关闭掉了。关闭掉的时候呢，它问我们是不是要储存，请你按下4号这样子。那这里的话呢，请同学注意好，这一样打明的话呢，就是呢page 1好了，我们打个page 1，然后呢，请同学注意page 1后面加上一个点 htm， 你必须要存成，它可以存成网页档案。还有一点很重要存成这个 H 档案之后呢，存档的类型这边老师这边的框注的存档类型，请你把这个存档类型呢做一个替换的动作，换成什么呢？换成这个东西，就是所有档案就是呢告诉他说，我不是要存成文字档案，我是要存成网页档案。但是什么档案类型呢？它只要改正到这个所谓的什么呢？所有档案类型之后呢，它这边的这个呢副档名就是我们的点 htm 就有效了点 htm 就有效了好，就是这样，然后我们就按下去呢存档有没有看到？这边就已经产生了第一个网页，叫做 page 1， 就是这样。马上就做好一个网页。来，我们把这网页打开来看，有没有看到？这是我的第一个网页，就这么简单首先第一步，同学要用记事本就可以设计网页了记事本就可以设计网页，就这样子来，同学自己来动手做做看将这个记事本呢做出来第一个网页。